家里老人总要照顾的呀，这是没办法的呀。亚叔在这里是照顾自己的父母啊。我住在这里的呀，这个母亲总要照顾的。哦，现在是和母亲一起住。嗯。自己的小孩还没结婚。哎，还没结婚。嗯。上班的时候努力工作给家里挣钱，退休了以后又操持劳家务。哎，这个家务肯定要做嘛。应该的，做小孩的嘛，应该是孝敬父母嘛，对不对？是是。哎呀，上班的时候是从事什么工作呢？上班我在单位里做的呀。企业里面的。啊，我在化纤厂的呀。化纤厂。啊。你是负责什么程序呢？我们以前，阿拉以前做化纤加工的时候，做原材料呀。原料。啊。哎呀，单位倒闭了，后来嘛也退休了呀。就你一直在这个化纤厂里做到，对对对，相当于去做到退休。对对对。嗯、是。我们这个习惯了呀，没办法呀。嗯。这本来这里要动迁嘛，这里不动迁嘛，这个环境就是那个嘛，生活环境就是那个嘛，是吧？要动迁了，也是好事情，你们要搬新家了。搬到哪里去啊？没有钱，你搬到哪里去啊？那他不是有补偿款吗？补偿我够啊。就是说在周围是比较吃力是吧？你的意思？对，买不起。哦。到时候再看呗，你们谈了之后，你再看打算呗。对对对，到时候有多少钱，没多少时候多少打算嘛，对吧？嗯。买得起嘛，买市中心；买不起嘛，只能郊区了。嗯，是。对吧？根据自己的能力吧。因为是的，是的，是的。阿姨说好，说明你们真的好。真的好。对啊，阿姨给你们评价了都。多好。嗯。我们这里邻居真的都好的。我们这里要几十年了，没有感情了。是的，是的。你说说。不容易，不容易。是，现在一动不动就不干好了，是吧？舍不得的。这么好的地方都是给我们老头老太住，他们年轻的人，这里高楼大厦，这一盖的年轻，这个多方便，交通。这里交通是相当方便。10号线。是的。公交线两站路就到外滩。公园也多的周围。公园也多，买东西又方便，挺好的。从这个亚叔脸上的笑容就知道了，这里生活得很开心。嗯，医院就在后面，走过去5分钟，第一人民医院。是的。你看要怎么样？就什么都方便。嗯。都打，什么就打上海呀？对，这就叫大上海。这里就是大上海。你看他多岁了？你看看他。这个亚叔蛮精神的。87岁了。有87岁吗，亚叔？啊，嗯，1935年生的，还在工作，还在上班啊。我们应该向你学习了呀。亚叔们别说吧，就心地好哎。那这个亚叔有文化的知识分子了。哇，老教授了。他知识分子啊？老教授了。那你们都是知识分子呀？我不是，我当兵的。老兵啊？有。我学生当兵算知识分子啊？小学毕业就走了。现在做什么工作呀，亚叔你啊？嗯。自己开公司的老板、啊、不是老板，自己开公司不是老板，真没想到遇到一个亚叔87了还在坚持上班。脑子没坏，能吃能包能喝，身体也很好啊，身体什么病都没有。好的，蛮好的。你当兵当了多少年？当兵10多年。10多年？18年当兵了。你看他吃了一三个谁上18年你们当兵的？14岁。14岁。那么大。就是工资以前工资高一点。我不知道。对吧？你现在是老板还要拿着退休工资。挺好的呀。老板们身体好嘛，去玩玩嘛。是。我们几个老头子一起玩玩嘛。对吧？挣得到挣点，挣不到拉倒了。是。那亚叔是做什么？房地产。房地产啊。搞房地产的。搞房地产，上海这个房价涨那么厉害，那你们做房地产肯定发了。土地贵，嗯，土地贵，材料贵，人工贵，现在没钱挣的，你看这房价很高，怎么钱？不好做，过去好做，不好做。你看看，哎呦，搞房子嘛这么贵，啊，上海做房价挣了，过去挣的，现在不挣。阿姨你好。哎，猫就没了。这是野猫还是养的家养的猫？哎呦，野猫。野猫。哎，养，挺可爱的，我看。他家里养的，他家里养呢，他脑子不好，
已经到这个神经病医院去了，或者买夜猫猫了。阿姨是去买饭了，外面对吧？不是不是，自己买饭，我到家里去炒一炒。哦，做炒饭今天中午，嗯，蛮好。交关搿只猫。哦，很多猫的。哎，很多猫，哎呦，养都烦死了。那阿姨看来没少喂这边的猫。喂呀、啊。经常来喂的。哎，喂呀、啊、呢，搿搭呢，哎，搿搭就，那搿间房子里呀，哎，猫粮呢，谁喂了这？这个猫粮。哎。阿姨是把猫粮放在这边。哎，在水。猫粮。猫粮，这都是阿姨放的。哎，疼的。很有爱心的。嗯。那你们家有没有养宠物啊？我不喜欢，就是外面的你要照看照看，自己家里没有养。哎，没有没有没有。哦，阿姨也蛮有爱心的。哎，我总会给他的吃的，或者买点后台啥那种看的。一小猫嘞，老小个猫嘞。你是从小把它养大了？不是不是啊、哦，不是还有很小的来你的。哎，很小的嘞。很小的，现在这跑远了。跑到里面去，哎，来里面玩、嗯。哎，很小个猫嘞。就他们这一户没有人住了，现在是吧？嗯，对。所以说剩下的猫你们来养着。哎，到处那这边喂这个野猫，尤其是喂了多久了？野猫、啊，野猫我的也在有东西吃，给它吃，本身它也喂的，跑、就、它、是、大概一个小时呀。一个月了，哎、哦，这一个月基本上就你来喂。哎，大家喂，蛮好的。这个两只小猫蛮蛮可爱的，是吧？嗯嗯，你看，一个一个，你看，是的，长得很像。几毛两个呀？长得也很像。嗯。一共几个这样的小猫？我刚刚看到三个，好几个呢，好几个，一窝好几个，哎，四五个嘞，那还得一个，啊、嗯，对，三个嘛，这里有三个。那晚上吵了，不就要睡觉？春天是吧？它要吵，要吵呀，没办法呀，大家该买油了。